接下来出场的朋友也是一位新人啊，进化的特别快，在这个舞台上很短暂的时间就学会了说脱口秀，上一场差点给杨蒙恩送走，掌声欢迎张彩玲。大家好，我是彩玲。我没有把杨蒙恩真送走，你们不要这个恨我。我割过双眼皮儿，因为我以前的眼睛实在是太小了，小到什么程度呢？徐志胜跟我对视，都属于大眼瞪小眼。割完双眼皮儿，我回家，我老公愤怒了，要跟我离婚，因为他是个外国人，他跟我说我最喜欢的就是你那双小眼睛。看不穿，猜不透，永远那么神秘。我跟你求婚的时候，以为你睡着了呢。我说你的审美不权威，他说我审美咋不权威呢？咱俩不去过兵马俑吗？那秦始皇的审美还不权威吗？一坑接着一坑，带走的全是单眼皮儿。眼睛但凡有一点内双的趋势，你都进不了兵马俑海选。那天做梦，我梦见我又变回了单眼皮儿，但是最后还是因为身高被淘汰了。我说我当不了兵还当不了马吗？他们说你这个个儿当马倒是够高，但是马是双眼皮儿。除了眼睛小，最困扰我的就是我的身高。小的时候，别的孩子八年长到一米二，我在一米二停了八年。为了长高，我天天在楼下单杠上挂着。但是我的身高呢，上去得有人给我安上去，下来得有人给我抱下来。有一天，我被我爸忘在了单杠上。那天我穿了一身红，别人以为谁在单杠上挂条秋裤呢。后来我去英国读书的时候，我才知道我这个身高在英国属于侏儒，我是可以领残疾人补助的。听到这个消息，我立刻奔赴了出具身高证明的面试考点，我以为我能免试呢，结果高出了标准线一厘米，没过。出来我就后悔了，我比高比习惯了，忘脱内增高了。我老公看我很失望，还来安慰我，你已经很矮了，你要相信，只要你坚持下去，你会越来越矮，等你70多岁的时候还会再抽吧的，那个时候才是你人生矮的巅峰。后来我长大了，我发现我要做一个坚强的女人，不要容貌焦虑，要酷，所以我每天装的可洒脱了，告诉别人不要在乎外貌。我今年生孩子之前产检的时候，我旁边的一个产妇跟我说，你知道吗，我特意预约了杜医生给我的孩子接生，因为这个杜医生肚脐眼系得好看。你知道孩子出生的时候脐带要剪断系一个扣，就是咱们的肚脐眼，他要给孩子一个好看的肚脐眼。我说为什么要比肚脐眼啊，肚脐眼好看能咋的，好找对象啊。你们想象一下，如果徐志胜没有火，他的妈妈每天在人民公园相亲角前边一个小白板，我的儿子志胜25岁，五官不端正，工作不稳定，没房没车没存款，但是有一个无比性感的肚脐眼儿。来吧，大家看一看吧。我说你不要比这个身高长相肚脐眼儿，你看我把这些事儿看的就特别淡。后来在我生孩子的时候，产床上
给我打麻药的医生摸着我的脊柱问我，你多高？我说咋的，打麻药长个儿啊？他说不是。我说啊，我1.65米。医生说你可得说准，前一阵有个女明星生孩子的时候谎报自己身高，结果麻药打错地方了，生的时候骨盆区没麻，脚后跟麻了6个月。我一听医生，我1.54米，但生完孩子之后我的脚后跟也麻了1个月，因为其实我1.53米。打完麻药我就开始困了，在我神志清醒的最后一刻，我一把拽住医生的手，我说你认识杜医生吗？我想让他来给我孩子系肚脐眼，但是究竟系什么款式呢，我也不确定。审美这个东西吧，一天一变，要不这样吧，你让他给我孩子肚脐眼系个活扣。谢谢大家，我彩玲。谢谢彩玲。3、2、1，请锁票。哦，我觉得这个铁岭真的是个很神奇的地方，它专门就是有一个渠道产生不断产生这个喜剧演员。是，对对对，而且我其实挺喜欢听那个女性的这个表演者讲述这个就是女性的一些事情，因为有很多的部分就是在男性的这个视角里面是盲区，就生孩子的这种细节啊什么的，其实我觉得挺有意思。对，我今天第一回知道还有记图像。啊，这个我是知道，就我们都记过是吗？都不知道，每个人都记。对，郭老师，你曾经有过容貌焦虑这件事吗？因为这一期好多人都在说这个容貌焦虑。哎，你这么帅气的人，我天生丽质的，我最近有点脂肪焦虑，就是。有一阵，因为我也那个有一阵胖过，然后我就有时候看网上老说我丑，后来那阵我就问我妈，我说我丑不丑？我妈说跟你说多少回了。出门别叫我妈。那个没有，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有很多这个，就是今年有好多人说这容貌焦虑，但是我觉得大家现在其实都自信越来越多了，对，已经对那种传统意义上好看已经好像翻了很多的这个想法了，对吧？嗯，彩铃老说自己丑哈，说好几回了。没有，今天说的是眼睛小，你觉得眼睛小丑吗？我不觉得。我你自己讲的感觉怎么样？觉得今天反正也有可能是我就是最后一场，所以我就想说点就我这次生孩子的时候感受到的。以前我们焦虑的是什么身高长相，现在到下一代就卷的已经就是连肚脐眼都开始比了，我觉得这个东西已经，所以我说我要不肚脐眼系活扣吧，那是我就是当时真正的无奈，我就想讲讲我真实的感受。但其实还是有一些老公的段子今儿没用是吧？啊，他每天都会提供新素材。我觉得老公还是有用，下回可，因为今天这一段前边特别好，到后边就有点软了。对对对。我拍灯的点特别奇怪，就是我觉得那个彩铃老师讲了一个他自己的个人的故事，就是从小时候在铁岭有加拿大的老公，然后其实他成长的一直怎么样，但是他最戳我的笑点的地方，其实我就是听不了东北人，就尤其铁岭人说秋裤这俩字儿，这一说秋裤我就想要秋裤秋裤秋裤。好，彩铃呢获得了8票啊，领笑员的拍灯。我们也来看一下最终的得票结果。我本身挺享受逗人乐这个事儿，真的享受这个舞台。我觉得他看他跟成哥了，他要超过成哥就危险了。我们也来看一下最终的得票结果。73票，暂列第二位。哎呦，我的成哥，成哥多一分。给我端一下，恭喜彩铃进入等待区。彩铃也是属于节奏挺稳的，
也不紧张，然后他那个特有的那个东北科挺有意思的。